您喜欢享受美食，但在吃到冷热食物时，会感到短暂而剧烈的刺激吗？这可能是敏感性牙齿的症状。有敏感性牙齿的状况，如果你都不及早处理的话，它的状况往往会越来越严重。我推荐使用醋酸锭。独特的 Novamine 配方能够深入牙齿内部，帮助缓解敏感性牙齿，并提供3倍强效修复力。如果你要提高你的生活品质，吃东西不会忌讳到冷热的食物，我建议使用醋酸锭。